课，请准备好你的课本还有小黑板，我们开始上课喽。好，我们上一次上到哪一课？是不是第3课的？对，大自然的规则。好，那我们上一次呢有一起正式也阅读完了这篇课文，老师要考大家哦。我们这一课里主要在讲的是哪一个事情？所以我们认识了大自然的规则。来，嘉玲请说。嘉玲说，它就是什么？老鹰抓鹌鹑这件事啊。老鹰抓鹌鹑。那老鹰抓鹌鹑是大自然的什么样的规则？来，同学想一下哦。老鹰抓鹌鹑，我们可以理解，认识到大自然怎么样的规则？是，来，一家。一家说是捕食的关系，谁捕食谁？老鹰去吃，去捕食谁？鹌鹑嘛，对，他们是捕食关系。那我们上一次也有用一个成语来形容老鹰抓鹌鹑，来形容这样的关系。哪一个成语？好，全班一起说。对，是什么？弱肉强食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有没有人可以来说说看，在这个课文里面，它是如何来描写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的？有没有人要试着来说说看？来，恩瑞，请说。恩瑞说，在老鹰抓鹌鹑这一段，他说一个清晨，一群的鹌鹑，他们在草地上在觅食，在找东西吃。那这个时候，爷爷就指了天边有一个很小的黑点，它慢慢的越来越靠近，越来越大。是哪个动物飞过来了？是老鹰，对不对？那老鹰来要做什么？老鹰也要来觅食啦。老鹰要来抓，对，要来抓鹌鹑。它要来抓鹌鹑，那鹌鹑一看到老鹰，反应是怎么样？仓皇的逃跑啊！快逃啊！快逃啊！敌人来了嘛！仓皇的逃跑。但这个时候有没有全部都逃跑成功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其中一只跑得比较慢的鹌鹑就被老鹰看到了，当成它的猎物，立刻怎么样？对，如雨点般死命的啄击。那最后呢？老鹰它带着它的猎物扬长而去。那这就是我们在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看到的大自然规则是怎么样的？是捕食的关系。好啊，那除了我们这些读者有看到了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，请问你在课本里也有2个人，他有目睹到老鹰抓鹌鹑的过程。好，是哪2个同学？好，我听到了，是谁？小树跟爷爷，对不对？好啊，那他们2个人看到这个过程的反应好像都不太一样哎。我们一起来透过表格的方式，老师带着大家一起做。我们透过表格的方式来看看这2个人，小树跟爷爷，他们看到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，他们的反应是如何的截然不同？那他们为何会有这些反应？好，我们说2个人嘛，是小树，还有爷爷。那我们待会来讨论一下小树他的反应是什么当他看到了老鹰抓鹌鹑。好，第一个现在讨论的是反应。好，来，小树的反应是什么？来，易凯说，小树看到老鹰抓鹌鹑这个过程，他说：“我没有哭，但我知道我的样子看起来很沮丧。”易凯说的很好哦，还有抓到这个情绪跟反应是很沮丧的。那还有什么情绪从课本里是找得到的？来，文心。文心说，还有什么情绪？还有伤心啊，因为爷爷看到了沮丧的小树，那立刻就跟他说：“小树，不要伤心，
这不过就是大自然的规则而已啊！不要难过，不要伤心了。这是我们在课本里可以找到的小树的反应。好，那小树为何你觉得它有这些反应背后的原因、理由是什么？还有没有人要试着来说说看的？来，雨婷。雨婷说，应该是因为小树它没有看过啊，它是第一次看到这个过程，第一次看到这个场景，所以啊，它才会特别的沮丧，特别的伤心。那要是它常常看到，可能就不会有这些反应了。所以我们可以推测出来，它会有这些反应，有惊慌、有吓到，甚至还有沮丧跟伤心，是因为小树它第一次看到。好，再来呢，爷爷在这个过程中，你认为爷爷的反应是什么？为什么他有这些反应？好，待会请各组的同学互相讨论，来找找看哦。听到有同学说，老师，在这个老鹰抓鹌鹑的过程中都没有描写到爷爷的反应跟他的原因呢。好问题哦，对，在课本中没有直接的告诉你，但是我们可以从课文中的线索去推论，然后得到爷爷的反应以及他背后的原因。对，那我们需要透过各位同学互相的讨论，一起来推敲、来推论一下，我们从课文里爷爷的动作，还有他说的话，来推论一下，他到底的反应是什么呢？好，那老师给各组5分钟的时间，请你们和组员互相讨论，待会将你们讨论的过程记录在小白板上。那老师会邀请同学上来做分享哦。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计时开始。老师有看到每一组的同学都好认真的在讨论，好，非常的好哦。也有聆听同学的分享，真是太棒了。那雨薇老师也觉得你今天表现得非常的好，你有好好的坐在位置上，也有去参与同学的讨论，很棒哦，那继续保持。好，时间到，有没有拿出来说说看？你觉得爷爷的反应是什么？第3组吗？好啊，第3组请说。好，第3组说爷爷他的反应是尊重以及接受这个过程的。好，那为什么呢？好，因为爷爷他看到老鹰抓鹌鹑的时候，他是怎么样？他安慰小树，他跟他说：“没事，不要伤心了。这个老鹰抓鹌鹑的过程，不过就是大自然的规则而已啊。”爷爷将他的经验告诉了小树，对不对？说得很好，说得太棒了，我们给第3组一个掌声。好，那再来，爷爷他尊重也接受这个大自然的规则，那背后的原因是什么？来，第2组请说。第2组说，可能是他经验比较丰富啊，因为他可以告诉小树说：“没事，别紧张，也不要伤心，这不过就是大自然的规则而已。”就是因为爷爷他常常看到，习以为常，很熟悉了，所以啊，爷爷一点也不害怕，他也是怎么样接受、尊重这个规则的。好，那我们透过这个表格，我们统整了看到老鹰抓鹌鹑2个人的反应，小树的惊慌，小树的伤心跟沮丧，以及爷爷他的尊重还有接受。那在看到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以后，爷爷有再接着说了一句话，也做了一个动作。好，导致这个2个问题，要请各位同学再来讨论一下哦。在看完老鹰抓鹌鹑的这个过程，爷爷做了什么动作？第1个，第2个是爷爷还说了什么话呢？好，这个问题啊，老师要请各组改成2互相讨论，2互相讨论，想一下这2个问题的答案是什么？来，3分钟，3分钟计时开始。好，
老师有看到，有好多同学已经陆陆续续完成了，然后用你炙热的眼睛在看着老师，告诉我说你已经准备好，要来分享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时间到，来，爷爷他做了什么动作？来，请说。爷爷他去挖掘了一个什么甜菜根，然后跟小树说，这就是大自然的规则啊。所以啊，爷爷告诉小树说，什么也是大自然的规则，就是人类吃甜菜根的这个行为，其实也是大自然的规则。好啊，那既然我们说老鹰抓鹌鹑是大自然的规则，人类吃甜菜根也是大自然的规则，那这两个的共同点、相同之处在哪里啊？我们说老鹰抓鹌鹑，是老鹰肚子饿，为了要吃东西，所以捕食鹌鹑。所以啊，老鹰捕食的这个行为是为了要生存。那这个呢，人类吃甜菜根也是怎么样？肚子饿了要来吃东西，所以背后也是为了要生存。那我们就可以知道什么？原来大自然的规则就是要，对，没错，原来大自然的规则讲来讲去都是为了要生存，对不对？好，不管是人类吃甜菜根，或者是老鹰抓鹌鹑，我们的目的其实都是为了要温饱，为了要吃饱，为了要活下去，为了要生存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这一课，我们透过大自然的规则这一课，从文章里看到的，有介绍了老鹰抓鹌鹑这个大自然的规则，还有说人类吃甜菜根也是大自然的规则。那这是我们在课本中认识的两个规则。那各位同学，老师也想请问一下，请你回去找找看，我们的生活当中还有哪些大自然的规则？好，请你回去找找看生活中的规则。除了课本介绍的这两个，还有什么呢？那你可以和你的家人、爸爸妈妈，或者是你的哥哥姐姐，互相的来讨论、分享一下。那你也可以呢，透过上网来找查资料，来看看，除了课本的这两个以外，大自然还有什么规则呢？好，那这就是老师这一节课要给各位同学的下课的工作的任务哦。好，那请各位同学回去的时候记得完成这件事情。那我们下一次回到课堂上的时候再来做分享 ，OK 吗？好，那没有问题的话，请你拿出你抽屉的平板来，跟你的同学左右邻居互相分享一下你今天这一堂课的一个学习。来，2分钟的时间，请开始。好，那分享完了呢，请你将你今天学习到的一个重点、一个心得记录在平板上，好，并且上传至你这一堂的角角盒，来完成你的下课任务哦。好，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这一节课就上到这里。全班今天都表现得非常好，我们给自己爱的鼓励。